大家好，这里是土拨鼠杂记。前两天和一个朋友聊天，了解了旅行者1号和旅行者2号探测器。朋友提到这两个探测器已经飞到了太阳系的边缘，其实这两个探测器也就飞出冥王星轨道不久。由此我不由得想起了我小时候读过的一本科普读物，叫做《太阳的一家》。那本书里也是这样告诉我的，太阳系的边界在冥王星轨道。可能我们小的时候受到的教育就是这样，认为冥王星轨道以外就不再是太阳系的范围了。但是在本世纪初，天文学家已经重新定义了太阳系的边界。太阳系的边缘早已不是我们儿时学到的那样紧靠着冥王星轨道外侧了。在天文学上，太阳系有了新的讲解，我们对太阳系的认知也该更新一下了。今天就让我们来一起看看新认定的太阳系的疆域。在接下来的几期节目里，我还会向大家介绍一下太阳系的主要天体，看看在它们当中有哪些可能成为人类新的家园。就像我们已经知道的，太阳系是一个以太阳为中心的恒星系统，在太阳的周围由近及远依次排列着水星、金星、地球、火星、木星、土星、天王星、海王星等8大行星。在从火星到木星之间还有一个被称为小行星带的区域，也就是大家现在在屏幕上看到的中间的白色带状环，在那里有着数以万计的小行星。另外，在海王星轨道之外还有刚刚被降格为矮行星的冥王星。除此以外，太阳系还存在着大量的彗星和其他太阳系小天体。但是大家可能不知道的是，在海王星轨道的外侧还存在着一个类似于小行星带那样的带状区域，在那片区域里有着数以亿计的矮行星、小行星和其他太阳系小天体，其中就包括冥王星。那里还是周期在200年以内的短周期彗星的发源地，我们熟知的哈雷彗星就发源于此。这一片区域被称为柯伊伯带，也就是屏幕上最外层的白色带状环。柯伊伯带的内缘距太阳大约是40个 AU， 也就是40个地球到太阳的平均距离。它的外缘距太阳大约是50个 AU， 但柯伊伯带还远远不是太阳系的边界。根据新的太阳系区域判定法则，一个天体如果它运行的时候所受到的引力主要来源于太阳，这个天体就仍然处于太阳系的范围之内。这就有点像古代的国家，在一处边疆地区，如果它依然遵循这个国家的法律，听命于这个国家的政府，它当然应该被认为是处于这个国家的范围之内了。同样，如果一个天体在运行的时候，它的运动轨迹主要是受太阳引力的影响，那这条轨迹所处的区域自然也属于太阳系的范围。按照这个观点，太阳系的范围就要扩大许多。太阳系的边界达到了奥尔特星云的外侧。奥尔特星云的内缘距太阳大概是8000到1万个 AU， 它的外缘距太阳大约是10万到20万个 AU， 也就是2光年左右。这大约相当于太阳到比邻星距离的一半。在这个范围内的星际物质，它们的运动主要受太阳引力的影响。数以亿计的长周期彗星都发源于此。让我来打个不太恰当的比喻，太阳系就像是北京市，包括了城区、近郊区和远郊区，而太阳就是紫禁城，火星轨道就是2环路，小行星带就相当于3环路，木星轨道就是4环路，柯伊伯带就是5环路，而奥尔特星云就是延庆、密云、平谷、大兴和房山。大家在屏幕上能看到的左上方的图片示出的是木星轨道以内的天体，那些密密麻麻的橙色点状物组成的环就是小行星带。这张图片所表示的区域被称为内太阳系。在右上方的图片中，中心的方块区域就是刚刚介绍过的内太阳系。内太阳系以外到图示的柯伊伯带这片区域被称为外太阳系。
土星、天王星、海王星、冥王星都处于外太阳系。在柯伊伯带以外，有一个矮行星，名叫赛德纳。赛德纳沿着一个椭圆轨道绕太阳运行。在右下方的图片中，红色的椭圆就是赛德纳的轨道，而椭圆轨道的右上方灰色的方块区域就是外太阳系。现在再让我们来看一下左下方的图片，画面中红色的小点就是赛德纳的轨道，而画面边缘蓝色的亮带就是奥尔特星云的外缘。看完了这组图片，大家是不是立即会对我们的太阳系心生敬畏？在宇宙中如此渺小的太阳系，其实竟也是如此的宏大。宇宙之大，真的是超乎我们的想象。介绍完了太阳系的疆域，让我们把视线转向内太阳系和外太阳系。在这里集中了太阳系主要的天体，超过全太阳系 99.999999% 的物质都集中于此。前面已经介绍过，依照太阳由近及远的顺序，位于内太阳系的主要天体包括太阳、水星、金星、地球、火星、木星等大行星和它们的卫星，以及位于火星和木星轨道之间的小行星带上数以万计的小行星。除此以外，还不时会有从外太阳系来的小天体闯入内太阳系。有的学者认为，这些小天体很可能就是地球、月球、火星、土卫六等行星和卫星上水的来源。此外，地球上的生命也有可能源自于这些闯入内太阳系的小天体。在外太阳系，主要的天体是土星、天王星、海王星等大行星和它们的卫星，以及矮行星、彗星和其他太阳系小天体。如果地球上的生命真的源自闯入内太阳系的小天体，这些小天体很可能就是来自外太阳系的彗星。那样的话，我们就有可能在其他的彗星上也发现生命的迹象。当然，这种生命会是极其低等和原始的。了解了太阳系的疆域，再让我们来看看它的中心——太阳。这是一个近乎完美的热等离子理想球体。画面中的黑色斑点就是太阳黑子。相比于其他区域大约5500度的表面温度，太阳黑子区域的温度会稍低，但是也有3500到4000摄氏度。在组成太阳的物质中，氢的占比大约是 73%， 氦的占比大约是 25%， 剩下的就是镁、碳和铁等元素。太阳之所以能不停地发光发热，这是因为太阳上不停地发生核聚变反应。核聚变反应主要是发生在太阳的核心，在那儿每秒钟大约有6亿吨的氢被聚变成氦。在这个过程中，会有400万吨的物质直接转化成能量。根据爱因斯坦的质能方程 E 等于 mc 平方，感兴趣的朋友可以自己去算一下太阳每秒钟能放出多少能量。但是要知道，这些能量并不能立即传到太阳的表面，并被释放到宇宙当中。能量从太阳的核心传到表面大约需要1万到17万年的时间。这些能量主要以可见光、紫外线和红外线的形式向外辐射。这些能量也是地球上生命最重要的能量来源。太阳的半径大约有70万公里，是地球半径的109倍。它的质量是地球的33万倍，占太阳系全部物质质量的大约 99.86%。在恒星序列上，太阳属于 G 型恒星。这种恒星在银河系1000到2000亿颗恒星中的占比大约是 8%。银河系中最多的恒星还是像比邻星那样的 M 型恒星。这类恒星在银河系恒星中的占比超过了 76%。小的时候读科普读物的时候，总是在告诉我，太阳只是银河系中一颗普通的恒星，没有什么特别。但其实这种说法是不正确的。事实上，太阳的质量超过了银河系中 90% 的恒星。说到太阳的诞生，太阳大约形成于46亿年前。大部分天文学家认为，太阳系形成于一次超新星爆发。
爆发后的一部分物质聚拢在一起，就形成了现在太阳系内的主要天体。这就是为什么太阳系内的主要天体都拥有相近年龄的原因。说到寿命，太阳的寿命大约是100亿年。由于不断的发生核聚变反应，太阳中的氢不断的被聚变成氦。当氢减少到一定程度的时候，氦就会开始发生核聚变反应。这个时候，太阳的核心的密度和温度就会增加，而外层就会膨胀。此时，太阳的体积就会变得非常庞大。此时的太阳也被称为红巨星太阳。大家可以看一下屏幕，就可以看到橙色的小点就是现在的太阳。太阳变成红巨星以后，就是小点旁这个红色的巨球。相比于现在的太阳，红巨星太阳的体积是如此的庞大，就是用一个篮球和一个葡萄来做比较，也不显得过分。变成了红巨星的太阳有多大呢？它的外层足以吞没目前金星的轨道，此时的地球将成为离红巨星太阳最近的行星。电影《流浪地球2》里所谓的氦闪指的大概就是这个时间。不过不用担心，根据计算，这种情况发生应该是50亿年以后的事情了。再往后，红巨星太阳的外层会逐渐的逸散，最终形成行星状星云，而内核会继续收敛，最终内核会在大约54亿年以后变成一颗白矮星。白矮星太阳将缩小到地球大小，而密度却非常高。白矮星太阳的密度会达到每立方厘米数千吨。事实上，白矮星也是所有和太阳相近的恒星的归宿。它们的质量由于没有超过钱德拉塞卡极限，也就无法成为中子星或者是黑洞。只有质量超过 1.4 倍太阳质量，却小于20倍太阳质量的恒星，它的归宿才是中子星。而只有质量超过20倍太阳质量的恒星，它的归宿才是黑洞。白矮星、中子星、黑洞也都是非常有趣的天体。朋友们如果感兴趣，可以给我留言，我找时间专门做一期节目来介绍它们。好了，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谢谢您的收看。后续的几期节目我会继续这个话题，向大家介绍太阳系的8大行星和它们的卫星。我也会重点向大家介绍最有可能成为我们殖民目的地的星体。让我们看看除了月球和火星，还有哪些天体有可能成为人类未来的殖民目的地。如果大家对这类问题感兴趣，可以给我留言。我还会向大家介绍像矮行星、小行星和彗星之类的情况，希望能够得到您持续的关注。请您订阅我的频道，打开小铃铛，这样您就能收到我节目更新的通知。同时也欢迎您转发、评论、点赞。咱们下期节目再见。